D-A-Z-Z.我在试试。不用担心。好难唱。我长痘了，又回到杭州了。老师，昨天不是参加毕业我的毕业仪式了吗？已经在热搜上晒成毕业了。啊，是吗？啊，好红啊！谢谢大家的关心，我毕业了，不再是女大了，现在是纯牛马。但是我很遗憾没有去参加毕业典礼，还有毕业晚会。人生总是有遗憾的。没事。没有要哭的意思，看一下准备呢，低一点吧。我看哪个小傻瓜不会啊？来，都给我唱。